我强烈地推荐大家培养这四种态度，即使只是在发愿的层次上，因为这四种态度能帮助我们剪掉悬荡的线头，不让他们轻易地再缠绕到轮回复杂的罗网里。如受伤之鹿般的态度，如同一头受伤的鹿寻找僻静处疗伤一般，找个离群之处，让自己有时间与空间去羞耻。如狮子般的态度，如狮子般勇猛，完全不理会任何困境或噩耗，因为他们只会让你分心或将你吞噬，以至于在未来导致更严重的问题。如风般的态度，风对自己吹向何处是不加分别的，相同的，不要试图招引顺境或避开逆境。如疯子般的态度，如疯子一般，对任何世间八法不偏爱，也不憎恨。例如，不在意被赞美，也不在乎被批评。